上了年纪的人呢，大多都有一个毛病，就是嗓子眼儿痰特别多，老是咳嗽，胸口闷闷的，喘不上来气，尤其是在天冷的时候，发作起来一动就喘，咳嗽、憋闷，非常难受。像这种情况呢，你光治肺是没有什么用的，主要还是肾的问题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中医认为啊，肾为气之根，主纳气，肺负责把气吸进来，但是这个气能吸多深多远，依靠的是肾的纳气功能。肾气充足的人呢，他一口气能吸到腹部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丹田。但是随着年纪增长，肾精逐渐亏虚，肾气不足，不能纳气，一口气就只能吸到胸口这儿，气下不去，只是浅表一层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容易引起憋闷、咳喘的情况。所以在治疗老年咳喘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重补肾。补肾呢，就一定要补肾精，因为肾精化肾气，肾气分阴阳，所以你不管是想补肾阴还是想补肾阳，都要去补充肾精。那像常见的补肾精的方子，五子燕宗丸里面5味药都能补肾填精，并且因为药性平和，所以即便是年老体虚的人去用，也不用担心虚不受补、上火的问题。除了补肾精之外呢，还要去化痰，尤其是年轻时候喜欢抽烟的人呢，一上了年纪，嗓子眼里的痰就多得吐不完，这个痰堵在肺里面，气就无法下达肾中，所以就会出现憋闷、咳喘的情况。所以我们还需要把这些已经形成的痰给化掉，可以参考一个2陈丸，里面的半夏和陈皮都有理气化痰的作用，还能健脾益气，促进脾的运化，切断生痰之源。如果是容易嗳气、胃胀、老觉得肚子里有团气，堵在那里，上不去下不来的，这种情况还可以再搭配一味紫苏子。紫苏子可以降气化痰，降逆止呕，让肺气往下降，才能到达肾里。当然了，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，如果需要用药呢，建议大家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使用，不要随意乱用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